如果你的冰箱突然之间不制冷了，昨天用着还好好的，今天就化冰了，这种问题一般非常简单，我们自己动手也可以维修好。首先打开冰箱后面这个压缩机的保护盖，打开之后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压缩机。看一下，我们把压缩机旁边的这个盖子打开，找到里面的白色这一块东西，我们把它拔出来，就是这一颗东西，这个叫做压缩机的启动器。我们只需要把它更换掉就可以了。找一个同型号的给它更换上去，再装上去，然后我们插电试机就 OK 了。通电半个小时之后，这台冰箱的冷藏室已经结霜制冷，说明已经维修好了，就是一个小小的启动器的问题。如果你对维修有兴趣，可以关注一下主播，持续分享更多维修知识。